学医前吃柚子，剥完皮直接吃，太浪费了。学医后吃柚子，学医后才知道柚子浑身都是宝，用它搭配着煮水喝，能调你不少小毛病。今天给大家分享柚子的3种实用搭配，记住一个都不亏。1. 柚子加蜂蜜一起煮水喝，可以清热化痰、润肺止咳，适合肺热导致嗓子红肿疼痛、咳嗽、咳黄痰的朋友来用。2. 柚子加百合、枸杞一起煮水喝，可以滋阴润燥，适合肺燥导致嗓子干痒、干咳少痰或者没痰的朋友来用。3. 柚子皮洗干净后煮水喝，可以止咳平喘、理气化痰，适合外感风寒导致咳嗽痰多、鼻塞流涕的朋友来用。你学会了吗？